嗨，我是 Fusky， 又到了周五的时间，最近要进入台风的季节了，希望大家呢可以把握周末假期，好好的出去玩，千万不要像我一样待在家里看毛毛的东西。最近我都是在忙着做我的身体，上个礼拜的时候已经有先把鞋子我的脚做好了，脚在这边，身体的部分这礼拜有办法做完的话，下个礼拜我就可以用全身来跟你们做见面啦。还没有订阅的，赶快帮我订阅一下，在这边好了，赶快帮我订阅一下。今天呢，我就简单的稍微来介绍一下我平常会用的一些制毛的工具。当然啦，工具不一定说只有我介绍这些，还有其他的，跟大家讲一下说这些东西大概是怎么用的，简单的说一下，希望不会太无聊。那我们开始吧。你现在看到的这一些呢，都是平常会用到的。剪刀的话就有4把，比较常用到的就是这2把，绿色的跟黑色的。黑色的我是上一次有其他的毛带我去买，我才买到这一把比较好用，在剪毛布用的剪刀，因为这个真的好用。这个呢，我通常都是用来剪纸啊，还有一些比较简单的东西，这个比较快，比较轻便。大的这一把呢，我通常是拿来剪泡棉，因为它的力道够，而且它前面是尖的，所以可以直接插进去泡棉里面剪，然后它的速度也比较快，因为它比较大，尤其是要剪厚的泡棉的话。这一把黑色小的，是用来剪毛布的，因为它前头也是尖的，所以呢，我可以穿到里面去，避免剪到其他的毛料。原本小只的这个呢，我也是拿来剪毛布的，但是后来就被我拿来剪在裁缝时候用的线，因为它太小只了，是很好用，它精准度算很高，但是就是真的太小只，我都要剪很久哦。我还有一把大把的美工刀，对吧？有时候泡棉如果要去剪的话呢，不一定很好剪，厚的话，有时候我会用割的。之前我有尝试用美工刀来割布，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好用。燕尾夹缝的时候，你必须要把它先固定住嘛。那用夹子来夹的话，就会比较方便，比较不会跑掉。不然缝到最后，前面跟后面就变得不一样了。所以最好都是有可以固定的东西。再来粉土，在布上面画记号的这一块。我之前的话都是用黑色麦克笔跟白色的油漆笔在做画。因为这个画起来我觉得比较顺手啦。胶带我用过还蛮多种的，那只有这2种我觉得比较好用。这个是纸胶带啊，这个就是一般的封箱胶带。封箱胶带的话，它的粘性比较高，而且粘完之后要赶快把它拿掉，不然的话它太久就会变成是粘到没办法拿下来。那纸胶带的话呢，它粘性不够，它是对自己的表面去粘，效果会比较好，所以呢常常就会粘一粘之后，它就会一直翘起来，就是它的边缘就这样翘起来，啊，你碰到它就开了，而且它各有利弊啊。但是纸胶带的话呢，它就是比较不会缠胶，也不会去粘到其他东西。价格的话也稍微比较贵一点啦。热熔胶枪，我的做法都是用热熔胶来做的，所以我就买一把大把一点的，这很便宜啊，在这100-200块。它有分是高温跟低温的，但是我并不知道这到底是高温还是低温，我都是看它这个瓦数。40瓦的话就很烫了，我在用的时候经常被烫到，在用的时候要非常小心。最后我才再介绍一下针线系列的。针的话，我一开始最早用的时候是用这个大支的，这种大支的，因为它这个比较大支，但是缺点就是如果你在穿的时候呢，你要拉得很长，而且有些距离它比较近的话，你穿过去会卡住，或是有弧度就很不好用。所以后来我去买了比较小支的，不用穿线的针。我以前都不知道有这种东西，然后结果就买来用，真的很好用，因为它就是不用穿线，你不用穿就直接跨过去就可以了。哦，这里。它就是会有像是桥这样，你只要把它线穿过去之后，压下去就可以绑起来用。大头针帮你做固定，像是在海绵上，有分大跟小的都可以。那最后一个，这个是这个弯的，它比较特别，我一直买不到比较小只的，
有时候像是我们脖子，我后来加上去的话，其实也是可以用这个来做缝，因为它是弯的，所以我可以就是勾下去，它就会钻出来，变成是说有些角度你一般的针你没办法去戳的时候，就是可以用这个。但是它的缺点就是它真的很粗，不是很好用。大概就先介绍到这边。这几天我在做我的身体这张照片呢，就是你可以看到，就是说我已经都把纹路都做好，也就切开了。那我那时候就是在想说，到底要是做一半来做呢，还是说整个全部都分开剪，全部分开画这样子？我后来想想，就还是说做对半的方式，用对半的方式来做对称，这样子会比较好一点。所以我就只有剪一半。剪完之后，我就是把它开始要作画的时候，真的花了我非常多的时间。其实我觉得身体，如果你花纹越少，是越轻松没有错。但是花纹越多的话，你花的时间是倍增成长的，因为你所有的都是要画过，你所有的都要去剪掉它，剪开来。那这边就是后来剪开之后样子，对，剪完之后大概就像这样子。我这几天会开始做裁缝。我最怕的一件事情就是缝不起来，没办法拼完全谱。除了这个之外，我还怕一件事情，就是缝完之后对我来说太小件，因为我留的缝份是比较少一点。因为我做了一些东西之后，其实我发现如果缝份留太多的话，变成是会太松。其他的朋友跟我讲，如果你是做达米，那达米的其实是非常的紧，你照达米下去用会太紧，所以我是有多留一些缝份，但是我还是怕会穿不下去。没关系，到时候我们就知道了。今天呢就到这边啦，那我们一样就是下个礼拜再见，希望下个礼拜可以以全新的状态来跟你见面，好吧？拜拜，下礼拜见，别忘记订阅哦。